艺术家来自印度，在印度海德拉巴出生跟长大。大自然一直是艺术家创作灵感的主要来源。2010年于17岁在印度海德拉巴举行首次个展。珊瑚礁由此称海中的热带雨林，是由各种树枝型、柱形、石头形的珊瑚共同组成一个多层次的 3D 立体空间，作为提供海洋生物栖息、觅食及避敌的场所。艺术家在面临这个海洋课题，用实际的行动画出作品来表达对海洋的呵护，同时也给我们更进一步的审视。